来，打个领带，自己来一次。什么？像你这么帅的男人，一定要学会打领带，生活要有点仪式感。第一句我就虚心的接受了。什么？怎么打啊？掉个个。什么掉个？对。好的。这个比这个长。对。然后长的这个放在短的上面。对，然后从短的下边绕上来。这功夫怎差不多。然后。错了错了错了。从那个下边掏过来。对，从下边。对。这样。对对对对，这样，然后从下边过来，然后再从这个上边塞进来。然后从前面这样横过来，然后初步有了一个领带的形状。干嘛？然后没有，再从这个掏进来。对，然后塞到那个里边。然后最后调整一下领带的紧度。爸爸，我学会打领带了，爸爸。以后你的领带，还是你自己来打。把领带放到领子里边，这是一种技能，一个男人必学的技能。你会吗？会啊。你还会打风景线，可以吗？Gracias.